嗨，我是三角是蓝色，跟我一起去森林探险吧。来到森林，有一位妖精请你吃水果，他说吃掉会有超级大好事发生。你选择苹果、菠萝还是西瓜？3、2、1。你继续前进，发现一个小木屋，里面的女巫说你被骗了，要连续做10个仰卧起坐才可以恢复。你选择做还是不做？3、2、1。选择仰卧起坐，你恢复了；选择不做，